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行不离》。眼前镶嵌的地面上，这只晶莹剔透的眼睛，它竟然是一条河流的源头，你相信吗？而这条塞蒂纳河不仅是克罗地亚最美的河流，同时也是欧洲顶级的冒险旅游目的地之一。除了漂流、划独木舟和划水等活动以外，塞蒂纳河真正神奇的地方就是它的源头，因为甚至骑辆自行车就可以到达。如今很多游客都把塞蒂纳河的源头看作是一个神圣的旅游景点了。该源头位于塞蒂纳村附近海拔395米的迪纳拉山坡上，自1971年以来一直受到保护，被看成是大自然的水文地质遗产。看上去好像大蓝洞、大眼睛的小水塘，似乎总给人一种深邃而又神秘的感觉。据说这是一个100多米深的垂直裂缝，里面满是清澈的泉水。几年前，曾有潜水员下潜到洞内探寻，在深深的水下，当你看到轮胎的时候，会怎么想呢？而且大大小小的轮胎还不止一个，甚至还有其他金属装置，瞬间感觉有点恐怖。难道这里还有人类居住不成？静悄悄的水下，眼前稍有一丝变动，都会不禁出一身冷汗，因为至今这仍是无底洞。潜水员本次最深下潜的深度为109米，但人们流传的说法是至少会有150米深。刚才看到水下的轮胎，实际上是住在附近村庄的孩子们推动的玩具。在他们看来，把轮胎从源头上方的峭壁岩石推下山是非常有趣的游戏。也许你永远不会看到比这里更清澈的泉水。当地出售的瓶装水据说就是直接从这里抽取的，一般走过路过或专门来游玩的游客都会亲自品尝一下，喝上几杯。观赏塞蒂纳河源头最佳的位置是附近山坡上可追溯到9世纪的教堂旁边，从这里可以感受到这个源头是多么的迷人又壮观。塞蒂纳河全长105公里，从这里发源，流经峡谷瀑布，最后从奥米斯流入亚得里亚海。而整段河流上分布着5座水电站，没想到这小小的源头竟会拥有有如此巨大的能量。塞蒂纳河流域在克罗地亚可是环保级别最高的地区。另外，克罗地亚还有一座普利特维采湖群国家公园，又称16湖公园，那里的水资源和景色也是无与伦比的。塞蒂纳河的源头，塞蒂纳河的狂欢，这清新迷人的纯自然之美，你喜欢吗？来此旅行长一点姿势，有什么问题请留言、欢迎转发、点个赞。最后别忘了下期内容更精彩，我们形影不离。